请收看维新世界维新家庭。为国争出大爱的心，观众朋友们好，非常欢迎您来到维新家庭，也非常高兴能够跟我们一起分享维新家庭的真善美。今天为您访问的是简金昌师兄、许桂美师姐的家庭。师兄好。师姐好，电视机前面的观众大家好。师姐您好。师姐好，电视机前面观众朋友大家好。介绍完父母亲，在我的右手边，我们看到简家三位非常可爱活泼的姐姐，先来介绍好了。大家好，我是雨林。好，接下来是妹妹吗？好，大家好，我是雨如，在家旁老二。然后各位朋友大家好。是，好，两位姐姐都介绍完了，这位又帅又笑眯眯的，长得又好的，您是弟弟。嘿，跟观众朋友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郑玉，我在家排行老三。所以平常你们三位在家的时候很热闹吗？还是很安静？非常热闹，非常热闹，触电挂有没有压起来？差不多这样。谁的声音最大呢？弟弟的声音最大。弟弟的声音最大。好，我们都知道了，弟弟的声音最大哈。好，这个干嘛疼哈？金干嘛疼？对呀、啊，嘿，好，我们先来请爸爸妈妈跟我们介绍一下他们自己。师兄跟师姐是十五届的学员。对。还有简师兄呢，他也是我们维新中在海外的这个弘法据点之一越南易经风水研习班的班主任，同时也是维新世界和平促进会财务长。这个财务长非常重要的师兄，我想再借这个机会也请您介绍一下这个维新世界和平促进会，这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单位。维新世界和平促进会是师父在几年前成立的，他当时成立最主要就是要让我们维新圣教维新宗走到世界，发展到世界各地，所以说才会成立这个世界和平促进会。那目前师父有在挪威的诺贝尔世界和平奖有用我们这个单位做提名，然后已经被诺贝尔和平奖那边已经是接受这个文件了，已经接受提名的。好，那最终就是最后面最重要就是我们促进会要办各种的论坛，然后邀请世界各地针对这个世界和平这个议题来做一个大家一个论坛，将我们的宗门推广到世界各地，这是世界和平促进会的最主要的功能跟目的。是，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非常有目标的一个单位。我相信
在我们很多的师兄师姐们的这个共同扶持跟努力之下，一定会有非常好的这个作为跟成绩。是，那师兄在这个单位里面负责这个财务方面的这个可以说是非常主要也是非常重要的辛劳的工作。我想经常收看我们维新频道的朋友对祥昌制衣跟希纳寇尔国际企业也是一定不陌生。今天我们就是来到老板的家。是，我一直有一个问题想要请教哈。成衣这个行业是一个非常竞争的事业哈。您既然选择进入它，而且也一直都经营得相当的不错，当然在这个当中你们一定也是经过非常大的努力。跟我们介绍一下你在这个当中是怎么样让自己立于不败之地。首先哈，是要谈不败之地哈，可能会比较在一个企业经营比较不好去谈论不败之地。那我们只能说大家真的要努力付出去经营。好，那我这个公司成立到现在已经20几年了啊。当时走入成衣其实也是总归是一个缘分啊，才会去做成衣这个行业。那既然走进去，人家说成衣是一个夕阳工业啊，那基本上在我们经营的过程中，我们不要把它当成夕阳工业，而其实成衣对我来说，它是一个流行的工业，是，它是不断的翻新，每一季都有新的东西产出，是，它是一个流行工业，对，那在流行工业中，你必须求新求变，然后在整个经营过程中，当然有高有低，那个。整个时代潮流在变，好，那我们必须随着时代潮流而改变。那这个改变的过程中，在还没进入中门之前，在做的过程中，当然是比较没有那么清楚自己的方向啊。那就是说，能做多少就尽量去做。那入了中门以后，当然经过我们中门的一些那个妙法协助帮助，然后让自己会比较清楚，一个企业的经营应该朝向什么方向慢慢去走。那现在也是努力继续在走当中，而没有说什么不败之地啊，还没达到这个程度。当然每一种行业我想经营起来都是相当的不容易哈。这个当中的这个酸甜苦辣我想必定也是非常非常的多。不是因为师姐对这个流行服饰特别有眼光才选择这个行业。也不是这样啊，就是这样子，真的是缘分因缘才有机会来做这个服装的。好，是是，好，那我想大家一定会很想要知道，就是说到底师兄跟师姐是怎么样在什么样的因缘之下会认识这个维新中。这个由我来说哈。易经是大学，大学在易经。因为进入维新中，我想这也是冥冥之中的一个安排啊。因为当时泸州这一边啊，那个圆峰法师是啊，他当时刚要开课，刚要开课。那在刚要开课的过程中，我们并不认识圆峰法师，也不认识我们中门的任何一个人。那是因为我们的校长，当时我小朋友还在国小读书，那我是属于家长会的成员，
那校长跟我的算是大家感情私交还不错，所以说经过他的介绍，然后说有这个这样一个就是易经风水法，想在泸州这边授课。是。那我也自己也有兴趣，所以说就去报名参加。所以您进中门是透过学校小朋友学校的这个校长跟您引进的。哎，对。那个时候校长他自己本身是我们的学员吗？哦，校长本身也不是。也不是。对。哦，这个就蛮特别的哈。就是对，就是这样子才开始去接触中门。那时候是泸州一班。好。哦，泸州开一班。那在报名上课过程中，因为我要经常出国。到越南去，到工厂去，对，所以在上课中，变成说，有时候就出国就没有办法听课。哦，所以就你的上课的情况就变成有一搭没一搭，就对了。对对对，是不是？那师姐也是跟师兄一起上同一期的课吗？嗯。刚开始报名的时候是泸州一班嘛，那我们十五届的现在已经是泸州四班了。那因为有一些因缘，那工作上还有那时候小孩子比较小，需要带小孩子，所以时间上上课的时间不太能搭配。到了泸州四班的时候，那我们都可以配合，那就开始都一直继续上课。嗯，这样子。这个我再来补充一下哈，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有趣的一个现象啊。是。当时在泸州一班读书的时候，因为上课嘛，老师出国以后回来，老师讲课，哇，听就听不懂。听不懂了。哇，听不懂怎么办？那因为那时候刚好要买这个房子。好。哦，要买这个房子，那也有这个风水的需要。那时候上了这个课，然后有分了一个小阳宅，哦，就很认真的研究这个小阳宅。是，来来来，我们让观众朋友看一下，引导师兄，会买房子，知道要来注重风水的，就是这个中门出的这个结缘的这一本小阳宅哈，那是。对，那其实。这个缘分从小阳宅这边哦，才把它延伸出去。好了，那时候看了小阳宅，然后就是去请教那个圆峰法师。哦，那时候，我们称他叫做苏老师。是是。对，然后就请苏老师来这边帮我们看啦，然后图啦都给他去看啦，好，让他来指导我们。所以，我们也很感谢圆峰法师。哦，你很聪明呢，你很有慧根呢。还是图的时候，你就懂得要赶快请问老师，应该怎么样来准备哈？我的经验就是说，大部分有很多朋友都是因为房子都盖好了，装潢什么东西都已经弄好了，才心里着急说，哎，我这样做到底对不对？然后才要去请教。才要去找问题，可是，一旦发现问题的时候，就大费周章了哈。所以你们好有慧根，真的是。那就是因为这样的一个因缘，是，然后开始去认识维新宗。那上课过程中，也刚好遇到那个师父要去施路。哦。然后圆峰法师就问我说：“师父要去施路。”很难得，要不要去？然后就欣然答应。反正思路我也没去过，就想说去铁佗看麦啊，就这样跟去。跟去以后，哇，就看到师父沿途的一些意象，然后也看到很多师兄哦，他们的一些，就是说他们的认知对于法的一些。观念哇，我就觉得好羡慕，好羡慕。是。好，然后很羡慕以后回来以后，就开始慢慢认真去思考我应该怎么去上课。那在这个过程中，又遇到回来以后又有一次跟师父去云梦山。
那去了云梦山的过程中，我刚好跟圆寂法师，哦，那时候圆寂法师好像圆寂讲师阿敏生讲师的时候，师父我们在香港过境，那师父我们走在师父的后面，师父回头告诉我说：“金昌，你要去越南帮忙。”那我就想说：“好啊，反正去搬搬桌子嘛，擦擦桌子而已，帮忙了没问题，师父好没问题，好去帮忙。”那去帮忙以后，那在回程的过程中，在北京，在那边吃午餐。吃午餐的时候，师父说要印那个神农炎帝经。是。那我就想说，哎，反正我也这一方面比较接触比较少嘛，那就跟师父禀报说，师父这个我来赞助。师父说好，那要印30,000本。好。那一本多少钱也不知道。好，就这样欣然答应他，说要去助印。所以。其实是还有很多的这个不知道的时候，你就欣然的没有第二句话就说OK， 对，那我要做，我要承担这一份这个。然后吃饱饭去要去坐游览车，在路上走，哎，我们也刚好走在师父旁边，师父就告诉我：“金昌，你要去做班主任。”那时候我听到班主任，我实在什么都不知道，因为上课有一搭没一搭的，搞不清楚什么是班主任。那就师父都讲说要班主任了嘛，那好嘛，就去当班主任。去当了班主任以后，那时候才知道真的要认真开始学易经。因为去上课的过程中，那个圆生法师他很认真很认真的在教课。那其实后来我才了解师父要我去当班主任的原因，因为他知道我在台湾根本没有办法坐下来听课，只有在那边礼拜天反正整天没事嘛，就去那边听课。所以到这个时候你终于真正的把心定下来，终于好好的去听课，一定要认识唯心宗，一定要好好听这个这一门学问就对了。后面还有一段故事，就是说听课以后，学员就开始问了，因为你是班主任，嚯、很紧张，很紧张，那怎么办？怎么办？老师在的时候通通问老师，就全部都给老师，就说老师在你要问老师，回家以后自己慢慢认真看。那在认真看的过程中，师父去越南弘法，然后他就要去柬埔寨。那一次他就是要去我公司的路上，就问我说他要去柬埔寨，我要不要去。我说师父，你开口要我去，我当然我一定会去，我一定要去，那就跟他去。那在柬埔寨的回程的过程中，只有我跟师父回来嘛，其他就跟着团体一起走。然后在机场过境，我就请示师父说：“师父，我那个在台湾我都没有去认真上课，哦，那怎么办？”怎么办？你一下子就把问题丢给师父。是你一下子要我当这个越南研习班的这个班主任，对啊，真的是怎么办？对，然后师父就告诉我，说你去读泸州三班，泸州三班已经开班了。好，那时候原来你报名的时候是一班，对，然后去读三班。那读三班的时候，因为三班有我介绍几个朋友。一些福伦社的朋友去上课，他们有在那边。那我师姐本身也有在三班，本来有报名有上课，那我就很高兴，很高兴的回来，然后跑去找圆峰法师，告诉他圆峰法师，师父叫我来上三班。然后圆峰法师他就当场跟我讲，不行，人家三班已经上了一年了，你不能到三班去。哦，那怎么办呢？那泸州四班现在要开课，你去读泸州四班。所以这样子才进去了泸州四班，开始跟泸州四班结缘。
那结缘以后，是我那个我师姐哈，她本身因为工作也忙，是，然后她也就跟着我一起去上泸州师范，所以我们才是后来变成我们现在是十五届，是因为这样的因缘啊，一路走来，哦，才去开始去读十五届，跟十五届的同修结缘，是，所以在这个。唯心中的这个学习，可以说一路走来都是夫妻相伴哈，手牵手一起上课，然后事业上也是，因为您越南那边是生产线，对，然后公司业务在台湾，对，所以因为有背后有一位好女人，所以前面有一位。事业成功的好男人，好幸福哈，是。那么在维新家庭里面，因为我们非常了解这个桂美师姐的为人，桂美师姐经常就是忘记自己，然后都处处为别人设想哈。爬山的时候看到前面的比自己年纪大的可能是阿嬷或者是阿公背着旅行袋，然后桂美师姐就会赶快跑上去，是我帮你背背包好吗？是不是常常做这样的事情？好，你们的妈妈就是这样，对不对？是哈，对呀，然后这个应该是由小朋友你们来讲讲妈妈有什么影响你们，觉得说很影响很多的，比如说跟你们一起出门的时候，一定要在车上一定要让位，对不对？这些都是妈妈以身作则，身体力行，所以把你们这三个小朋友都教得也。跟妈妈学习了，对不对？好好，谁因为跟妈妈学习了很多这些好习惯，然后经常被表扬？我曾经有一次是在路上，然后看到一个是年长者，然后他那时候要，因为他走路很慢，走路很慢，然后他要过马路的时候就是没有办法过，然后后来我就跟我同学，就我们三个人，然后一起扶他过马路，然后后来又走到，因为他要去搭公车，所以我们又走到了公车站，然后就这样花了至少一个多小时的时间。然后那时候因为我们原本还要赶去补习班，可是后来想说还是带那个老先生过完就是马路，然后搭上公车后我们才离开。好，对。所以在家里面，因为妈妈的好榜样，所以也让你们觉得说，出去的时候也要分享，也要关怀，这个都在你们的生活里面都学习到了。对，因为妈妈就是教我们一些做人处事的道理。我们今天是二姐也有啊，二姐也有，二姐也有一个很不错的，在公车上是，因为她的公车到了，那她都没上车，她就看旁边一个阿嬷，就是拿很多东西。那二姐来讲，我就是当时有一个阿嬷，可是买完菜，然后有菜篮很大很重，然后还要搭公车，然后刚好我是国中的时候在公车站拍，然后。因为常常搭公车，所以我很知道说哪些线会到哪里，然后他就会问我，然后我就跟他讲，然后就是我想说等到他的公车来好了，然后后来就是他的公车来，我就赶快帮他拿他的菜篮上公车，因为那个阶梯实在太高了，对，然后就是我差点被困在公车上，对。所以行善不落人后，在简师兄他们的这个微信家庭里面，让我们看到了不止家长，连小朋友都有这么感人的这个心境。我们非常高兴今天能够来访问他们，也谢谢观众朋友的收看，我们下一个礼拜再会。